搭国道客运通勤出游，未来恐怕得多掏钱。全国客运全联会去年申请涨价被退回后，今年再度向公路局提调涨运价，中长程和短程三排座椅涨23%，短途的台北基隆、台北桃园等四排椅路线调幅则落在7%-11%。薪水就是一点点，然后你吃的又那么贵，然后食衣住行什么都涨啊，那你就如果说坐车的又涨的话，对这些老百姓真的很那个啦，23%感觉蛮多的。纳入就是自己平常的通那个消费的，就是如果再调的话，因为薪水也没有涨。掌声响起，民众多不乐见，但客运业者强调，已经将近18年没调涨，加上疫情后大环境不佳，经营困难才会喊涨。公路局统计，2023年国道客运全年搭乘人次约5206万人，比疫情前少了将近3000万，收入58亿也几乎砍半。全台更只剩166条路线，比疫情前少了整整18条。现在的物价什么的，那再看的话，他们其实载客量也是有限，那你说这也是应该算在成本里面，所以我是比较属于那种可以去分析可以接受的人。现在回来也没有到疫情前的80%，今年环境是非常严峻，像9005、9023根本就是开一班亏一班，如果再不调整运价的话，那个到了5年许可证届满，可能经营的业者都会不再续营。涨价是否已成定局，公路局表示已经收到全联会提报的计划，要等3月中旬审查完后才会提报交通部核定。明天新闻，傅明、泽明台北报道。